好，我们看到在今天不管这个蓝白和的政党协商这个环节先端出前菜嘛，包括区域立委还有这个政见合作相关理念的部分。今天我想请教亮哥，就是说我这么问好了，很多人在讲说是在野党的危机或是转机，我就直接问亮哥，我们想象中的蓝白合你倒觉得乐不乐观？不，表示朱立伦还没有跟侯友宜谈好。我柯文哲是让现场说要尊重当事人意愿，那做决定的时候当事人必须在场，这一点就说完一切了。嗯，就是侯友宜还不愿意进来谈嘛，就是这样嘛，所以这一点当然就没有结论了啊。那只是说，你立委席次极大化必须以总统完成协商作为前提。是啊，这问题在这。所以。总统协商未完成，就是总统产生方式未完成，等于一切都没有完成嘛，因为那种什么第三波民主改革啊什么的啊，那个随便报纸上都找得到社论啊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最终还是要，这个没有错了，压力会是在国民党啊，那个民调说压力在柯文哲，那完全错误了，柯文哲哪有缺什么？柯文哲本来就没有想过他可以选总统，他怎么样不分区就是增加到8到10席、啊？你说此时此刻他已经赢了？他已经赢了，因为他不分区本来只有5席嘛，那他增加到8到10席，他就是赢了嘛。那现在只是说他要分到多少行政权嘛，是这种问题嘛，所以是国民党自己要想通嘛，就是说你要用什么方式让。民众党愿意跟你合，因为民众党不跟你合，他还是赢啊。是你民进国民党，你很接近执政、欸、而且你过去执过政、欸、你希望重新执政、欸、这个大家要想清楚，你本来选举的目标啦。民众党，我坦白说，他真的从来没有想过他会执政，从来没有。那只有到最近最后两个月才说，哎呦，离执政好像有一点点近了。对，有摸到边，而且柯文哲的民调上来了嘛，啊，可是国民党不是这样哦，国民党从头到尾都是想执政的，啊，所以你要从这个角度看，你才会知道，就是国民党的选民怎么思考，所以为什么才会传出侯友宜大概只能当正的啊？这个宇轩刚刚讲那段我是同意的，就是国民党的党代表所有的公职。确实就是这样期待的，啊，那奈何你单独就是不会上嘛，是现实就是这样嘛。你可以继续选啊，你可以生气啊，去对民众党发飙啊，你发飙完了，你就是不会当选嘛，那有什么用啊？所以现在不是你在发怒的问题嘛？比如说会发怒的那些国民党的立委候选人，搞不好就是不会有机会上的人啊。我才不相信有机会上的人会讲这种话，本人哦，不是干部哦，要本人哦，我想立委候选人都非常务实的啦，就好像我们这几天在讨论赵天麟那一区嘛，陈美雅如果民众党的票进来，他真的有机会当选、欸，这个就是现实嘛。那你如果蓝白不合，对不起啊，国民党从北到南有10个候选人。都处于危险落选边缘嘛，这个就是现实嘛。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如果说政党，所以那一个弄不好实习哦，本来就是啊，这个就是你要面对的嘛。然后另外就是你总统不会上嘛，所以就是这样吧。你没有做好，你说哎，柯文哲你怎么还跟我勒索啊，干嘛 啊这就是事实又怎样？德国绿党不是这样在跟德国社民党勒索吗？哎，不然德国绿党凭什么当外交部长啊？对不对？还当副总理嘞？为什么最后德国社民党要让步？因为他不要让基民党执政嘛。讲白了就是这个问题嘛。所以现在的核心点是你国民党要怎么说服柯文哲愿意当副的了。实际上问题核心在这里嘛。所以我认为有一个方案，今天他们没有谈呐、啊，就是要谈说，不管谁当正的。我们一定让副手有实权呐、啊那大家事先把这个东西讲出来啊，因为他后面都在讲一堆什么啊，我国会要扩大功能啊什么的，
哎呀，你国会没有过半，扩大功能也没用的啊。民进党过半呢，他总统会来立法院报告啊，然后你质询完了，他还要重新来报告啊。你不要做梦了啦，赖清德会来才有鬼嘞。赖清德即使来，他也不会让你质询的啦。所以这个前提还是要回到你要过半嘛。所以我说有很多东西啊，我们就把关键的问题讲清楚了，都不要去想说啊，国会要怎么改革啦，第三波民主化要怎么走啦，啊，你总统没有办法顺利产生合作，你国会没有过半，那讲这些都是空的啦，啊，所以还是要回到问题的本源嘛，本源就是你国民党真的这次从去年地方选举大胜之后。就一心要政党轮替嘛，这个就是国民党的想望嘛，企图心极为强烈，对不对？柯文哲真的有这样想吗？柯文哲只是哎呦发现哎呦怎么民调越来越好这样啊，所以他就谈判的筹码越来越多嘛，是这样的情况嘛。所以我是觉得这个现在讲一些啊，当然我也跟柯文哲公开喊话说。你不要讲那些刺激人家情绪的话、啊、那当然会有人有反弹啊、那可是国民党也要想清楚了，你没有民众党，你就是什么都没有了，你就是增加到45席到50席的立委，那又怎样？对不对？因为你如果民众党没有跟国民党合作，你的立委席是不可能赢民进党的嘛，这非常清楚嘛。所以亮哥现在进入了政党协商，所以之前讲的民主初选全民调都不可能。那既然进到协商的话，就是交换条件，谈条件的部分。那你刚好特别提到说，一个就是比如说副手他可以决定，他有实权。那么另外一个，比如说不分区配票的部分呢？对，这个部分也算是。那个朱立伦讲的对啊，就是总统产生方式没有达标之前，那个部分没有办法谈啊，因为如果是分开选。那区域立委的利益会跟总统候选人不一致啊，对，我们已经讲过了、啊。对，我的意思是说，那所以接下来的话，总统人选产生的部分的话，就是用谈条件的方式了，是不是？比赛规则比赛的这种游戏规则就不会出现了，是不是？这个我不知道了，我只知道时间越来越不够了。那当然，双方都会有内部的参考民调了，啊，那会各有对自己有利的民调了。没有错，我实际上已经看过好几个民调了，我也看了一些，那互相都对对方有利了，对，现实就是这样啊，那这个就是麻烦的地方啊。那刚刚宇轩说是一念之间，这真的是这样啊，就是柯文哲跟侯友宜的一念之间啊。不过就是说，因为柯文哲那个党是他个人说了算嘛，所以他要完成党内的程序是比较容易的。那宇轩也刚刚讲到国民党家大业大的一大家子，你怎么弄？因为侯友宜理论上也是要经过党的同意啊。那朱立伦，我是觉得有些事情啊，就要把话讲破了啦。就是我就帮朱立伦讲话好了啦。朱立伦应该就是说我承担不起再次换柱的。讲白了。讲白了嘛，我换柱已经被 K 的满头包，整个党都炸裂了，我这次还换侯吗？我怎么弄啊？所以他做不出这个动作嘛，那侯也不会同意嘛，这个就是国民党的现状。所以现状应该是说啊，不然你柯文哲你说好了，如果你要来跟我们配合，那你的条件是什么？其实问题应该倒过来这样问，那坦白说，如果柯文哲就是一定要当正的。那可能就谈不下去了，真的就是这样，因为我要谈判啊，很多问题真的要回到你的原来的本意是什么啊？就是柯文哲本意绝对没有想到会当选啊，那因为他没有一定要当选，所以他个人选到底无所谓啊，因为他本来就没有想到他会当选啊，那我选到底，搞不好我就回去找郭啦，那搞不好跟郭台铭合一下，不分区还可以多摸到2席嘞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样就是他的本意啊。我是说，民众党的人容易这样思考，你知道吗？那国民党的人不容易这样思考，因为国民党在县市长拿到14席之后，觉得连那个政党轮替有望嘛，
所以他就一心就是要执政的，你知道吧？所以他才会像你说你要换我的侯，他会为什么反弹会这么大？这个我完全可以理解了啊。所以你这个时候还要跟我们搞换侯，那怎么可能嘛？啊，那侯友宜选副的，那怎么可能嘛？啊，这个心理我可以理解啊。所以你应该要回到你的本意，你的本意就是要政党轮替嘛。啊，你的十四席县市长等等等一路上来啊，所以你就要提出一个这个宽厚到对方难以拒绝的方案。嗯嗯，所以绿党就没办法拒绝啊。嗯，对，这也是最早亮哥一直在讲。不然绿党跟社民党差距有多大，你知道？对，而且那个女党魁就是现在那个外长多令人讨厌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看他就那个令人讨厌的样子啊，贝尔伯克啊，那现在萧志还不是要跟他合作？贝尔伯克那个个性，你看他现在那个讲话的样子，你就知道了嘛。他根本不甩你萧志啊，啊，就德国现在对外就是有点乱嘛，对，可是最后还是让步啊，嗯，不得不跟你合作啊，嗯，结果绿党拿到五席内阁，就是条件好到重要内阁，哎，本来就是这样啊，这个就是说。你算你运气不好嘛？谁叫你民调不好？你被人家掐到脖子嘛？就我们讲这个事情的本质就是这样。就说凡事我们回到本质，你会想得比较清楚了。就说国民党就是一心要执政的，嗯，一心要政党轮替，要下架民进党的，这都是事实。而且希望由国民党来主导，是这个我们都知道嘛。而且国民党是有九二共识的，对，柯文哲是没有的，对不对啊？所以。所以国民党就觉得我可以恢复两岸的和平稳定嘛，嗯，那基于这一些大目标，那你现在要实现嘛，啊，现实你就卡到了嘛，嗯，就是你单独不足以当选嘛，嗯，那怎么办？所以你就要去提出一个，不然让柯文哲开条件嘛，就是这样，开到国民党可以回去讨论可不可以接受啊，哦？因为换侯，我认为是不可能的，对，不可能，这我同意了，嗯，啊，就是。要提出一个条件，让国民党去讨论，是不是我们可以接受？就是这样，这样比较直截了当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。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